有空就抠我。尽量了。老爸，我去上学了，借我100块吧。你拿什么还？从以后的遗产里面扣啊。小北。没有。哦。你呀，乖。大家听好，我现在跟大家宣布，我老妈在这做生意，要么不给，要给至少100，要不然让我吴英哥知道了，我会向你们好看的，知道吗？妈，没问题了，我都交代过了。这哪填口的？他是社会工作者，叫小南，是来照顾我的。妈咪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走吧，下礼拜再来。下礼拜我约了表哥。哎呀，我都忘了这回事了，我让表哥带你去叫鸡。不是，是吃烤鸡。烤鸡，烤鸡。你没记错。去啊，好，那我上啊。怎么不行啊？对呀，应该你去，是给你干的。谢谢你啊。你先去换衣服，我在楼下等你。我来。哇，鸡高你走运了，贵公刚从来没有介绍这么正点的马子给我，你不上我要上了。其实我真的不想上。好好，我上。难怪人家都说你是香港最后一个处男了。我当然不是处男了。好，如果不是的话，就开车去九龙塘，我们会开车盯着你的。你不去啊，我们会知道。很累啊？没有，一点点。转了100多圈了，当然累了。来，我帮你按摩啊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按就可以了。干嘛那么害怕啊？我又不会吃人，处男。别傻了，我哪里是处男呢？我这个样子像处男吗？其实啊，你那些朋友早就不见了，你还老是在那儿转，你是不是有一点点想要那个？我发誓我没有啊，我真的没有啊，我可以发誓的。我不漂亮？漂亮。我身材不好吗？好。那你为什么不想问我？我尿尿。拜托你了，谢谢。你要去哪里？我送你去。不用啦，香港最后一个处男。我不叫处男，我叫志高。你呢？小西。小西啊。你不要怪我多事。以你这种条件，根本不需要干这行。如果有什么麻烦的话，到公司找我，我帮你。好心呐。是没有好报的，拜拜 ，taxi。只不过假扮一下鸡就赚了10000块，我决定收了他，他一定是个处男。开车。我买了件新衣服，你们上来帮我看看啊，来。啊！不要那么大声。表弟啊，不是每一个男人都跟表哥一样有女人倒贴的。嗨，志高。哇塞，这是长江后浪推进了，佩服佩服。少废话，找我。人家想你嘛。到里面去。来。去看去看。哇塞，表弟这个马子越看越正点。不用争了，我先。你不要再来骚扰我。你要多少钱？我给你。谁要你的钱呢？我要你的人。你害怕呀？没有啊。我只要你当我一天的男朋友，好吗？我去厕所。你干嘛？我一紧张就想尿尿。那你还不快去？美人儿，干嘛？我比我表弟啊要强多了，因为我是长江一号啊。久仰久仰。去死！我表哥这……哼，大色狼一个！我有事跟你说，走啦，走啊！你这种女人太麻烦了，把枪交出来。好。
还有啊，我还没有说完呢，你的屁股跟你的脸一样漂亮。再见。成功了。现在已经变成一个超级坏男人了。是吗？我不相信。哎，你要相信，你的确是一个蛇蝎心肠、毫无人性、禽兽不如、狼心狗肺的坏男人啦。那你就要遭殃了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坏男人要抢劫了，把钱统统拿出来。恭喜你。坏男人是很聪明的，拿出来。哎，你要想清楚啊，我随时都有可能被条子带走，被仇人追杀，会走投无路的。这些啊，我也早就想过了。如果你出事的话，就把这包老鼠药吃掉。你死了以后呢，我会跟你妈去顶楼跳楼自杀，我们又可以在一起啦。小子，你胆子不小啊，泡了我妹妹又甩了她，让她一点面子都没有了。好，我收你分手费36万，怎么样？我凑50万给你，可不可以啊？我把房子卖了，支票我都开好了。谢谢你了。如果阿西姐觉得不够的话，我还可以帮她找个如意的郎君，顶多呢，我帮她酒席订好，免费送给她。你还说风凉话啊？没有，你去死！是我不好，我不该骗他这么久。哎呀，说起来你也没有什么不对的，这种事情我绝对是帮我们女人的。说真的，你去弄清楚他心里面在想什么，别让自个儿吃亏了，知不知道？哎，我带你上楼去。不用了，我自己上去。哎呀，我真是老糊涂了，你们年轻人的事自己就可以解决了，那我就不管喽。大姐，乌英他有话跟你说。什么事啊？大姐啊，其实我是奉命要来杀你的。那你为什么不杀？因为我已经被阿南杀死了。自相。但是我知道山狗他另外又派了别人来杀你了。大姐，我看你还是小心一点。是啊。菜。如果有谁敢动我小森林一根汗毛，我就跟他势不两立。什么叫做势不两立？就是说两个男人必须有一个倒下。哦，哎，你干嘛问我？因为我要他的命。他现在这个样，只能做炸酱了。对，干嘛那么客气呢？小北啊，晚上把你房间让出来。那我怎么办啊？哎，什么怎么办啊？睡晚客厅有什么关系？不然还钱啊！不要那么现实嘛。好了，我睡就是了。干嘛？什么事啊？
你跟我们老爸什么时候发生感情我们不知道，但是你晓不晓得他健康状况啊？不错啊，他有睾丸癌。会不会传染？你有没有睾丸啊？没有啊。有的不会传染，更何况你没有啊。那你的意思是他很快就会？所以我们希望你对老爸好一点，让他高高兴兴过完这几个月。哎呀，行，没问题。难为你了。哎呀，没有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有钱好办事儿啊。我们也不会太麻烦你的，过两天老爸过生日，我们会把男朋友带回来让他开心开心。哎呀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不，来吧。老大，我已经准备好快艇了，随时都可以回大陆。我刚从苦窑里面逃出来，你叫我马上就走，我要先办一件事情。老大，你想？我在临走之前，我干掉那个娘们儿陈小栋。